领家人们，再打一波杀人来，人先往上走一走，人先走到2000，我跟大家讲一下啊。感谢点赞，谢谢。再打一波杀人来。感谢点赞，谢谢。来，直播间800人了，马上1000人了，人气往上走一走。谢谢我们的小花花，感谢加入粉丝团。感谢点赞，谢谢。来，900人了，1000人了，打一波杀人。阿伟晚上好，杀人，1100人了，给大家看很多惊喜啊！今天晚上，吴总也来了，谭总也来了，还有陈总也来了，还有我们的小王的妹妹也来了啊！今天晚上我都邀请大家给大家打招呼，好吧？因为今天我们来这个找陈总了，吴总还有唐总，我们一起来找陈总了。因为他这边陈总你们认识吧？大家认不认识这个陈总？认识打2个字认识，好吧？就我阿伟过生日的那一天，就是回馈粉丝那一天，他帮助我就是说，就是他拿了很多好东西来给家人们分享的那个陈总，对，戴眼镜那个，对，认不认识？来，认识打2个字认识。我希望啊，今天家人们支持阿伟的每一个家人，今天我跟陈总签约这份合同啊，今天我也来到了他的工厂啊，然后呢，我希望大家就是都给力啊，好吧？对，直播间1700人了，来，人气往上走一走，打一波杀人。1800人了，感谢加入粉丝团，谢谢，谢谢加入粉丝团。啊，就是说吴总，我们两个现在已经开始合作了。合作做这个电商公司了，然后呢，第一个我们是今天来到了这个陈总这边，然后给他签约啊，因为上次通过他的那些品啊，分享给家人们，家人们都说好，都说 OK， 所以我们也决定了来跟陈总签这份合同，然后今天来签这份合同的同时呢，我们也来到了他的仓库啊，他的有很多好东西啊，家人们也都不知道的，今天晚上就顺便给家人们看一下啊，给你们看一下啊，这是他们的工厂啊，就是他们的这个农产品啊，然后呢也是一个仓库，今天来到了这个仓库，给大家看一下。仓库这个里面有很多好东西，看到没有？欢迎阿伟先生，看到没有，家人们？后面看到了没有？来，把这几个字公屏上打出来。1900人了，马上2000人了，来，家人们，咱们伟家具的家人们啊，这个气质要拿出来，好不好？把后面的这几个字打出来，好不好，家人们？欢迎什么什么伟什么先生的，呵呵，打出来好不好？家人们，不是老板，是欢迎阿伟先生啊、哦，不是老板，看到了是吧？来，公屏上打出来好不好？对，欢迎阿伟先生。来，直播间2000多人，马上3000人了，人气往上走一走。现在吴总啊，那个陈总和吴总他们两个去领那份合同了，然后在不知道谈什么，在二楼啊，
我在这边先给大家打个招呼，好吧？欢迎阿伟先生，谢谢。我希望家人们给力啊！等一下陈总也会来到我直播现场啊。然后呢，咱们家人们就给力，好吧？给阿伟抽起，好不好？阿伟好帅，像个梅西。他假了，不要这么夸我嘛，我会不好意思的。感谢点赞，谢谢。糖糖来了吗？来了，糖糖也来了啊、哦。对，多了，该来的都来了。家人们，说实话啊、哦，你们也知道，其实糖糖这一次为了帮助我卖车卖房的，我真的心里很过意不去，知道吧？而且我心里面，我以那种哦，福总来了，福总，打个招呼，来，家人们，家人们，今天晚上是相当于是福总我们两个合作做这个电商的第一天啊、哦，第一场，就相当于就是说，今天晚上第一份合同，给大家看一下啊、哦，今天能不能完美的签下这份合同？就看了啊、哦，对，你还会啊、哦？家人们，我们把账单叠起来好不好？好卡哦，卡不卡呀？看一下，卡不卡？家人们，第一份合同看到了没有？这一份合同呢是个陈总签约的。今天我们来到了他这边，然后呢，现在就是了解他这边的一些情况。那个218我已经给你安排了，好不好？我已经给你安排了。来，人气往上走一走，打一波上车，直播间2100多人了。来，我们突破3000人，欢迎！突破3000人了，欢迎谁？欢迎吴总的女朋友啊、哦！欢迎我的女朋友吗？吴总的女朋友也来了，我跟你们说，家人们，我女朋友也来了。他从来没有给大家介绍过他的女朋友吧？今天晚上我特意把他女朋友也邀请过来了，把他家人们想不想见到？把嫂子也介绍过来了，叫过来了，知道吧？而且今天晚上是对吴总我们两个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对，今天晚上这份合同完美的签约，那以后陈总这边我们是好东西都给家人们安排，知道吧？看到没有，家人们，万事开头难哦。但是我们有这个有这么多家人们的支持，对不对？我们相信，对不对？我们会越来越好的，对不对？家人们不要想借，好不好？希望今天晚上支持阿伟和支持吴组的某一个家人都给我们凝聚力拉起来，好不好？对，今天把我们的实力展示出来。来，想为我们加油的扣个一，好不好？支持阿伟和吴总的扣个一，好不好？家人们打一波支持行不行？那个218您的已经明天会给您发哦，明天会给您发的，来扣个一，哇，全部都扣一了，谢谢扣个一，来家人们，来我们把直播人气叠到3000人，好不好？叠到3000人，2400人了。你们说下一步欢迎唐总还是欢迎这个吴总的女朋友？肯定欢迎唐总，是不是？家人们，来3000人，我们欢迎唐总上场，好不好？其实说实话，你们也知道啊、我是真的很感谢唐总的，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他，我真的确实值得，心里面真的很感动。今天他见到我的时候，你们知道吗？他把车房都卖了，然后呢，现在投资在我身上支持我，我真的很感动，知道吧？我不知道怎么感谢他，我真的没事。我跟你说，你越来越好，对不对？就是一个最大的报答。家人们，你们说是不是？我女朋友来了吗？2600人了。你们想不想看吴总的女朋友？吴总的女朋友很漂亮，真的。家人们想不想看？你们知道为什么他是个苹果脸？为什么找到那么漂亮的女朋友？什么叫不爱苹果脸是什么意思？他鄙视在说的。家人们，苹果脸是什么意思？你告诉我，对不对？鄙视在说他是苹果脸，对不对？我觉得我五官长得很端正啊，对不对？虽然说没有阿伟帅，对不对？但是我觉得阿伟是人中之龙，对不对？我是人中之虎，知道不？我就像猛虎下山一样的，家人们。想看是吧？想看吴总女朋友的打两个字，想看，来，这样子好不好？想看我女朋友的扣二，想看唐总的扣一，行不行？这行不行吧？行，来家人们，来，想看唐总的，我们把一扣起来好不好？想看我女朋友的扣二，好不好？不要扣二，家人们，好不好？不要扣二，好不好？我们把牌面拉起来。
那不要抠是什么意思吗？那你的女朋友不给他们看一下，那家人们不要抠啊，起来自己看啊，看到没有，都是抠小看的，抠一的，对不对？来，直播间2800人了，人气给我抵下去，来3000人尽分享好不好？家人们来给我分享一波朋友圈什么群里的啊，直接今天晚上是阿伟的第一晚上，就是和吴总合作的这一份合同啊，我希望家人们多多给力，好不好？多多支持，好不好？你这是跟陈总合作？带一二合作，3000人了，来3000人了，叫你女朋友来吧，赶紧去叫你女朋友。家人们，我去叫我女朋友啊，我叫她去叫她女朋友来啊，对不对？我们要说到哪里就做到哪里，是不是？既然说叫人家直接家人们扣的都是一，好不好？家人们扣的都是一，家人们你们为什么那么多扣二的呀？扣二的，因为谭总他们接过你的女朋友，他们没有接过，他们都好奇，知道吧？哎，3200人了，来人气往上走一走。家人们，那这样子好不好？你们猜一下我女朋友多少岁，好不好？你们猜一下我女朋友多少岁，行不行？来啊，咱们这么的啊，他女朋友你去叫一下看，愿不愿意来？愿意来就是来叫一下上来啊。好，这么的，咱们先邀请我们谭总，好吧？谭总已经到了，我们邀请谭总上舞台，好吧？然后给大家自我介绍两句，好不好？来，有请我们的谭总，掌声鼓励一下。Hello， 欢迎。直播间的家人们晚上好，好久不见了，你进来啊，家人们，谭总是昨天晚上凌晨到的啊，他到的时候差不多12点了，然后也都休息了，但是今天周五他就来找我了，来找我之后呢，他把他就是答应我的这份他的心意，对吧，带过来给我了，但是我真的很感动，因为我觉得就为了帮我两个字，帮我，然后就付出了这么多，我真的我不知道怎么办，知道吧？说实话，他把他车卖了，然后房子那些，我真的很感动，我不知道怎么感谢他。我只希望他给我一点时间，我会不停的努力，我会加油，然后以后等我站起来了，我会加倍的还他，好不好，家人们？我希望家人们多多支持我，让我东山再起，好不好？来，直播间3600人了，我希望家人们多多支持我。现在我没有什么能给他的，知道吧？但是我有这份心，以后我阿伟的就是谭总的，好吧？我有我的收入都有他的一半，好吧？我们人要懂得感恩，对不对？既然他这么的努力的，这么的，对吧？付出这么大，帮助就帮助了我，然后我这份诚意。我也是记在心里的，对不对，家人们？完了以后呢啊，我也今天也跟谭总说了，对吧？他既然这么帮助我，那么我现在也跟吴总一起合作了这个做电商的这个计划，大家也都知道。那么我的这份收入呢，我分谭总一半，好吧？让他就是说我这边就是说需要他的帮助也好，不需要他的帮助也好，都有他的一半，如果他有时间呢也可以帮我们一起那个啥，对不对？然后今天也帮他叫上了，然后一起来到了这个陈总这边，知道吧？陈总这边，那么陈总这边大家也都认识陈总啊、哦、因为之前我过生日的时候或者那个粉丝回馈的时候，他都是带了好东西分享给大家人们的，但是那些东西呢，我们确实都尝试了，那些东西确实特别好，特别 OK 啊、哦！粉丝们呢都是好评，所以呢，我们再次来找到了他，然后就跟他准备签约合作啊、哦！今天晚上呢，也到了他这个工作室，还有就是这个他的仓库这边来了，然后呢，也现场来。我们自己现场来看，现场来体验这些好东西啊、哦！然后等一下呢，也会给大家看的啊、哦！然后现在让谭总给我们讲讲两句，好不好？家人们，好久不见了。那个，我前段时间回广东了，刚回来。阿伟呢，今天跟吴总，小声一点，小声。他们公司合作，就是第一次给
家人们带货，然后也希望家人们多多支持他。其实我帮阿伟这件事情，我真的不希望阿伟有太大的心理的负担。我也不需要说他跟吴总做的这个公司什么分我这个，确实真的不需要。家人们啊，就是只要阿伟需要我的话，然后他的每一场带货，公司里的所有事情，我都会无条件的支持他，帮助他，好吧？然后让我们一起支持阿伟就可以了。其实这个利益上面的东西呢，从生意的角度来说是这样的，但是我觉得我们之间的情谊不仅仅是一个生意伙伴，我们是这么多年的好朋友了啊。所以阿伟，你不用去想这些，我们就好好的去做好不好？先把你的事情做好，让大家所有的家人看到你的成长，这是我们最想看到的东西，对不对？家人们，谢谢谭总的帮助，谭总的支持啊。我也不是不讲义气的人，我会放在心上，全力以赴的去做啊。然后现在说什么也不太现实啊，咱们只有看结果，好吧？我全力以赴的加油，然后以后那道路上大家都看得到的，等我站起来了，我也不会忘记唐总的，好吧？家人们，然后我希望呢，家人们也多多的给唐总一些温暖、正能量，对吧？因为他也真的很不容易，一个女孩子，其实。她虽然是个女强人，但是她毕竟还是个女孩子，对不对，家人们？但是真的很优秀，我很佩服她，真的。感谢家人们啊！直播间3900人了，来人气往上走一走，抵到4000人好不好？来人气走到4000人好不好？然后咱们邀请我们的陈总啊，好不好？你们两个坐下，然后不然他们进来的话可能看不见，好不好？你们坐下。对，坐。对，让那个吴总也进来，好不好？然后等一下，我去找我女朋友去了。你去找你女朋友去了？对，是不是太远了？差不多吧。家人们，反正今天我没有找到我女朋友，我就不出息了。是不是给了你压力了？没事，你女朋友不来，你也不影响的，好吧？对。然后你们刚才要看那个吴总的女朋友，现在他找不到女朋友，说不敢入境了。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份合同今天我们希望顺利的把它签了，知道吧？然后以后我们和陈总这个合作也是顺利的往上爬，好不好？唐总是不是感觉越来越好了，对不对？所有的都开始朝一个好的方向。对呀、啊、对呀、啊、这其实这一切都离不开你默默的支持，这个其实我跟阿伟其实也想感谢你，好不好？跟我没关系，是你们两个给力。给力，但是这个东西对不对？像阿伟前段时间他是比较沉闷的，现在你看，充满了激情，充满了活力，对，叫什么？不服就干，对，不服就干，反正要越来越好，对，真的啊，唐总回来了，给我足够的安全感，就是让我觉得，就像那种怎么说呢？我很有力量去冲，有时候我一个人真的有时候就很寂寞，不是。还有我们的吴总啊，吴总，我说不下去。吴总这两天是不是也没有在这边呢？对吧？对啊。他们两个都是昨天晚上才回来，你们俩是不是一起来了？啊？不是，你们两个怎么都是昨天晚上到的呢？家人们，我觉得有点奇怪啊，这是不是有怎么回事啊？你们两个啊？这不很正常吗？因为我们都是一条战线上的人，知道不？战友他明明有一个最好的好处就是心有灵犀。对不对？家人们，吴总跟唐总都回去了，但是呢，他们两个回的地方都不是同一个地方。但是他们两个回来的时候是，我们两个就是一起回来的，又怎么样？昨天晚上都是一起到的，家人们。对，我们两个就是一起回来的，怎么了？都是12点，哦，可以吗？12点左右到了，我就有点想不通，怎么会一起到呢？这个，你们两个是不是背着我去干了些什么？哈，这人说话要负责哦，兄弟。对不对？我很负责。他从广州回来，我从湖南过来，那怎么是一起到的呢？那一起到不很正常吗？对不对？那时间就是刚刚这么巧，刚刚好，知道不？太巧了，对，所以说我们往后我们自己这个成立的公司也是一样的，一切都会刚刚好，知道不？阿伟又吃醋了，没有，家人们，我只是有点奇怪，知道吧？怎么会一起到呢？知道吧？我们两个经常一起出差，然后一起回来。这很正对，我是湖南人，对，家人们，我是湖南益阳的。打一波上人，好吧，家人们，现在直播间3600多人，马上4000人，来突破4000人，好不好？咱们突破4000人，家人们，给我一点给力一下，好吧？给，
我们三个啊，现在是我们三个是合作伙伴了。那么就是说，希望家人们给我们三个鼓励一下，然后呢，借咱们这个陈总啊，陈总他去理一些事情了，然后呢，他也马上下来了，然后我们邀请我们的陈总上舞台，好吧，然后给大家讲两句。好吧，家人们，我们突破一下好不好？欢迎我这亲爱的战友，突破四千，陈总上舞台好不好？突破四千好吧，3700人了，来打一波杀人。好不好？我希望家人们给一波力，好不好？来，把小站叠起来，我们让陈总看到。陈总在直播，你在直播间刷下礼物，好不好？站着点一下，来，站着点一下，好不好？站着点一下，然后打一波杀人。我们突破四千的时候，让陈总上舞台。是的，来，让他打一波杀人，好吧？因为陈总在这个直播间，家人们很多家人都认识哦。陈总真的很大气的，他在我们这个我们的战友里面，他是一个这个也是一个模范，知道吗？他这个人比较正直，很大义的人，非常有格局的。对，家人们，说实话啊，陈总你们也都认识我。我过生日的时候，你看，欢迎我们陈总，人没有到，礼物到了啊。这个陈总也在到直播间里面来了啊，然后我会到让他就是邀请到他现场，好吧？陈总是一个很讲义气的一个人，家人们，我通过吴总认识的，不要收了，陈总，感谢。我是通过吴总认识他的，但是我感觉他这个人做事很稳重，然后呢，就是很讲义气，知道吧？上一次确实我过生日的时候，他也带了他自己的诚意来的，知道吧？不只是给家人们分享了好东西，而且他把他的一些心意也给了家人们，知道吧？对，来，有请我们的陈总，有请陈总，感谢，不要瘦了啊，不要瘦了，真的很大气啊，陈。有请我们陈总上舞台，好吧？然后我们大概的给大家介绍一下，聊一下，然后我们聊一下这份合同啊，好吧？感谢点赞，谢谢，欢迎，对。哎，来，欢迎我们陈总，吴总了，陈总，他出去了。今天然后欢迎就是陈总，哎，欢迎。那个家人们，这是我们的陈总啊，你们也都认识。直播间的所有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然后晚上好，很高兴能够再一次的在二位兄弟的直播间出镜。然后今天比较忙，然后刚刚来了微旭拟了一些合同，欢迎来我的园区这边，对，然后给我做宣传。你看一下这个合同吧，看一下这个合同。我也希望，阿伟以后在网络的道路上和唐总、吴总，然后还有我这个兄弟，也一定在阿伟的网络道路上。给他做一些加持，对吧？你们把一路长虹打在公屏，好不好？把一路长虹打在公屏。对，你看一下这个。一路长虹，对，我们希望阿伟，因为之前我在直播间和你们出镜的时候，我也认识了阿伟之后，希望阿伟能够越来越好吧。谢谢直播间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合同这一块也没啥问题。因为反正我这边的这个云仓的话，在这个园区里面，我有1000平的一个云仓，然后我们主要是做一些农产品，还有一些产品的云仓。反正我是以最低的价格给你，因为你们可能你去那个飞机场啊，还有一些比如说去云南旅游的这些的时候，都会看到我们的门店的，专门做一些农产品的。家人们，说实话啊，就是我通过吴总认识了陈总，但是陈总我们相处了一段时间啊，但是他人品，第一人品很不错啊，说实话。第二点的话，他的诚意，他的就是性格比较耿直，知道吧？所以相处起来还是挺爽快的。就凭第一次我过生日的时候，他来到那边，然后呢，就是说给我的家人们的一份诚意也好，给我阿伟的一份承诺也好。我觉得很不错，所以呢，我没有什么话说的啊。这个合同我也看了，说实话，家人们，合同我也看了，没有什么问题啊，真的。因为今天的话也是当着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然后一起看一下这个东西，是吧？没什么问题。那么也可以就是顺便逛一下你的，看一下你的东西，因为我们主要是做一些农产品的。
很多就是线下的门店都有我们的货的，知道吧？我来这边，来乐山这边，我也是乐山人，我想回到我的家乡，然后做一些事情。支持陈总，谢谢谢谢直播间的所有的哥哥姐姐们，谢谢你们。然后也很感谢就是阿伟让我认识了这么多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谢谢你们，真的。家人们啊，首先咱们看一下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陈总的这边仓库的一些东西啊，确实我这边只是然后有点乱，因为是仓库嘛。仓库，对，大家看到没有？我给大家看一下啊。对对对。给大家看一下啊，确实，确实这个仓库里面啊，他们这个都是，这个仓库都是楼产品，是吧？对对，这些都是啊，什么都有啊，家人们，我说实话，什么都有，知道吧？正儿八经的什么都有。是贝母。什么都有，可以上个那个上个链接，然后我给家人们看一下先。家人们，今天晚上不管怎么样啊，既然是第一次合作，但是呢这个好虾哦，这个有点虾，家人们什么都有啊，你们可以看一下，你大概的给我介绍一下陈总。这样吧，你我们站着那个嘛，就大拿过来介绍是吧，拿过来给家人们看是吧。这个是贝母，买主你把这个给我倒一点出来。这是他们这儿全部都是。这样吧，我拿过来吧，我直接拿过来。看到没有，家人们，全部都是啊。我直接拿过来吧。好。上链接在那个我看家人们，来上个链接这个，然后给大家介绍一下家人们，陈总这边有的东西我都给家人们介绍一下好不好，确实什么都有啊，他们这儿农产品什么都有，然后呢这些东西都是好东西啊，我也认识这些东西，然后都是好东西，然后呢就是说今天晚上我们啊，今天晚上合作愉快，那就是这个合同也就签了。贝母是个好东西，随便上一个吧，上呗，上啊，你先给家人们讲一下这个贝母。对，直播间的哥哥姐姐有没有知道这个东西的，有没有知道这个东西的，知道的把两个字打在公屏，助理看一下有多少猜对了的送点小礼物，有没有知道这个东西的？卡了吗家人们啊？卡不卡？知道的把这两个字打在公屏，看一下有多少哥哥姐姐知道的。对，都知道，这个是贝母，我们平时你们可能去猛药猛房，然后去十字架那里去可以看到这个东西，而且这段时间直播间所有哥哥姐姐们有没有感觉到冬天来了，还有羊什么羊，对吧，喜羊羊美羊羊这个东西又有一点复发了，然后还有比如说阿伟兄弟，你平时爱吸两口的，就是有一点这种的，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他们就是拿这个东西来可以干嚼。对，你可以试一下，这个东西可以干嚼的，可以直接这么吃的，家人们。对，有一点带微苦，微苦的这个贝母才是好的，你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每颗贝母里面是怀中抱月的贝母好不好，你就看它这里面，这个东西是正儿八经好东西啊，家人们，这个东西大家应该都懂哦，应该都认识，叔叔阿姨们是最需要这个东西的，知道吧？30岁以上的男人和女人都是需要这个东西的。对，而且现在的话，近段时间就是我们因为冬天来了嘛，然后很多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还有就是包括我的爸爸妈妈，他们也会出现，就是，然后这里面的什么
小寡，然后小只，发现这种情况的时候，就要把这个吃起来，拿来炖雪梨，然后磨成粉干吃就可以了。情况严重的，你每天吃个两三粒，不严重的吃个一粒就可以了，知道吧？这个、家人们，这个东西吃了管什么用，大家都知道吧？这个叫什么名字？吃了管什么用，大家都懂吗？啊、哦，今天主要是来到了这个陈总的仓库，那么我希望就是说我跟他合作，我希望他的东西，我先，把米打下来，先让我粉丝们体验一包，先给家人们体验一下，对不对？然后再那个啥，上车。哥哥姐姐们，想不想要来这个病魔？今天晚上只为大家想不想要，只要想要，我把米给打下来，好不好？需要的打个上车，好不好？我觉得你们每个人现在，而且你们可能去外面的什么药什么店去买，都要去买这个东西，而且你们可能会叫他给你磨成粉，对吧？我们在家里面自己也可以磨成粉，把这个东西，然后炖雪梨吃，放个几颗炖上雪梨吃都可以的。需要的打个上车，好不好？助理看一下有多少打上车的，好不好？哎，想要这个东西的，来打上车，然后我直接把米拉下去，然后给大家上车，好不好？今天陈总，今天主要是把这个，我也不需要多少，但是呢，你今天晚上这几个好东西。一样可以。然后今天的话，因为我这边的仓库，我也之前我和直播间的所有的哥哥姐姐们，你们有过见面，我也是一个年轻人，我自己现在做这些事业，和兄弟一起，他今天也和我签了这个合同，我希望以后我们做这些事情能够得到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的支持。我今天就福利价198，福利价是吧？对，50克，50克198，对，你这样子嘛，我的意思是这样子，今天晚上咱们暂时先不卖给粉丝们，知道吧？啊，暂时先不卖给粉丝们，暂时你我知道你卖价是这样子，但是暂时先不卖给粉丝们。我的意思呢，家人们，如果大家有懂这个的，有需要这个的，咱们今天晚上就当做给大家一个体验价，然后给大家去发一些，然后呢你们去抢到一道的时候，你们尝试一下好了，以后我们陈总我们合作，那么就那种，知道吗？你看他们可以看在外面多少钱，对不对？在外面多少钱，我这个价格，因为你们可以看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们的贝母的话是没有经过，是自然晒干的，对吧？没有什么牛黄熏过的，你买回去可以去测，对吧？你们去外面去买，随便买一点点，200多绝对不少，而且这段时间这个东西在涨价，知道吧？这个东西确实是个好东西，家人们，病魔啊、哦！那这样吧，助理就不要198了，120吧。我自己先今天很高兴，然后你也来了我这里，我们今天合作签了这个合同，对吧？十单是吧？对，50单，128，50克是吧？对，50克，我给50单的名额，好不好？哥哥姐姐们，好的打个好，128，50克，你们在外面去买随便都是200多。好不好？有的哥哥姐姐说这个太白了，不白，哥哥姐姐们，不白，我给你们看一下，不白。什么叫128？128，家人们，我跟你说，今天我们第一哦，是个很值得喜庆的日子，家人们，你们说是不是？第一，对不对？你跟阿伟马上开始签约了，第二，对不对？你这个也是你的这个所有好东西，第一次在直播这个。叔叔阿姨家人们展示第一次嘛，第一次你就真的你就拿个成年价，这个东西是个好东西，你就是你拿给我，我前段时间不是这样子嘛，对不对？你就给我把这个给我磨成粉，然后把这个给我那个给我炖了一点东西吃嘛，就这个嘛，你看现在我不是好多了吗？是啊，我现在不是好多了吗？这是好东西，而且可以干吃，磨成粉也可以，大人小孩都可以吃的。现在家号里面不全都是人吗？ 对不对？这个是黄色的，哥哥姐姐们，因为打着灯光的，是黄色的，知道吧？是黄色的，不是白色，你们拿回去可以测。灯光的原因，家人们，灯光的原因。你们可以看一下。那这样，吴总，今天也是你引荐我认识了阿伟兄弟的。对呀、啊。98，这个价格真的不能再低了。这样子好不好？98。阿伟，我这个现在还没签合同，对不对？还没签。阿伟看了已经合同是没问题的。合同是没问题，对不对？这样子。你也不用说98多少吧，我们直播间的这个叔叔阿姨们，他们就喜欢一个发财数字，这样子每一单
我补贴10块钱，88，行不行？每一单就五十单嘛，反正五十单就500块钱，我现在转给你，可以吧？嗯，家人们看，我现在转给他，真真实实的，不跟你要的哥哥姐姐们。要的哥哥姐姐们打个药，今天呢我也是非常开心，我也很感谢直播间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你们对阿伟兄弟的事业的支持和认可，我这个小兄弟好不好？家人们看一下，我已经和认可我这个小兄弟，就算五十块钱，你要不就不转了，转了，好不好？要的所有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打个药字，好不好？50单，来就50单，想不想要？想要打两个字，想要，家人们直接给大家上50单，好不好？50单。现在我跟你说，现在有这个状况在，现在家号里面全是人，对不对？谁想去家号里面嘛？这个东西如果说有，确实他能够很好的得到一个这个，对不对？你像我现在，我都没出过家号，我现在就已经 OK 了，对不对？对，而且哥哥姐姐们，你们一旦发生了那种情况，去家号里面随便开上一点什么什么东西的，他不止这点钱，这样子。但是这个纯天然的就50单，对不对？我已经给你转了500。小王这样子，先上50单，上完50单，家人们，对不对？你一边介绍，一边让家人们去抢。来，准备3、2、1，上车，88，来，家人们，本来是98的，我一个人给你们补一单，给你们补贴在10块钱，对不对？这个在外面卖多少钱？在外面是198，我们线下门店是268。家人们，268的东西，98给你们，然后我再每个人补贴10块。相当于88，来，你跟大家再介绍一下，快点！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只有50单，我跟你们讲一下，就是你们平时冬天来了有这种然后这里面的管管有点小盐盐的，就把这个吃起来，磨成粉干吃都可以，拿来炖雪梨都可以。如果觉得有一点微苦的，加一点糖，知道吧？因为好的贝母它是带微苦的，然后哥哥姐姐们，你们的话，我建议你们2单2单的去拍，为什么呢？因为拍一单可能吃了之后你感觉不到，有好好的效果。2单坚持吃，每天吃，早晚吃。来，还有多少单？还有25单。说实话，每天，88、50克，哪里都买不到这个价格。我们线下门店，你们可能去云南，然后去阿坝州那边，可以看到我们线下的门店，什么土特产店，这里面标有了。还有20单，最后5单是吧？家人们，我跟你们说，我跟你说，5、6岁往上的就可以开始吃了，家人。对，大人小孩都可以吃的。是的，对。所以说这是老东西，5、6岁的孩子都能吃的东西，绝对是老东西，知道不？对。是的。嗯，这个干，唐总你也可以尝一下，干吃都可以的。哎，我试一下干吃。干吃都可以的。干吃都可以的。家人们，我给你们现场吃。比什么店便宜多了，对。还有最后10单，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50单到了就不能再上了。有点像那个黄豆的，好吃，看到没有？这么吃的，这样对，你们拿回去磨成粉，去什么店里面花个几块钱，叫他给你磨成粉，然后给小孩吃，拿来炖雪梨也可以。50克，最后五单，抓紧时间去拍，好不好？各位姐姐们，抓紧时间去拍。5块6毛钱一克，这个是好东西，家人们。对呀，我也很了解这个东西的，我也吃过的。而且近段时间可能很多哥哥姐姐们有这样的情况，然后你们就是可以买回去之后拿来吃着先预防着。对，来，抢完了，已经没有了是吧？对，没有了就这个小朋友没有了，家人们肯定还有很多，你问一下都抢到了没有，家人们都抢到了没有？没有了，已经。对，大人小孩都可以吃，这个、大人小孩都可以吃的，好像可以炖鱼。炖雪梨，对，炖雪梨，对，家人们没有了，已经没有了，阿伟兄弟。这个我妈妈有时候也会给我，这个可以备一点，在家里面放着的，一家人都可以吃。拍了5单，姐姐你给其他人留一点机会，没有了，阿伟兄弟。我跟你说，来助理把这个拿开，没有了。别等一下，很多家人们，对不对？他拍了5单，很多可能。看到没有？没抢到，不是你不能这样子。来，没抢到的给我扣个一。来，家人们，没抢到给我扣个一。不是，家人们，我跟你们说，就像现在家号里面的人那么多，对不对？大家都知道，对不对？我们是在这个江浙沪这个地方开公司的，对不对？很多这种很多这种家号里面真的都是人，而且都是现在都是戴口罩了，知道不？所以说我希望就是什么呢？有这种征兆的，就是感觉这个这样子就是不舒服的这种，对，你们都去安排一下。而且我跟你讲，吴总，现在他们有的哥哥姐姐还没发生这种预兆的，也可以吃起来。那肯定要先吃，对，而且马上就要过年了，
我们一定就是说要有个什么做到，对不对、每个人都这种，对不对？开开乐、开开心心、快快乐乐的。对对，对不对？你看每天我拿一两颗干尸也可以的、知道吧？不是，今天主要是这个东西，我是说一块六啊，差不多一块六。对啊，八十八，除去八块钱快递，八十，一块六，五十克，真的，我觉得一块六一克，家人们，二话不说直接去撸它。已经没有了，我都没有了吗？是没有了。对了。有没有那种拍了没付款？看一下有没有拍了。十五单没付款。家人们还有多少人没抢到？告诉我还有多少人没抢到？没抢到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扣个一，好不好？还有五单没有付款，还有五单没付款，抓紧时间。来，给三秒钟时间，没有付款的这三个不付款的话就踢了啊！来，三、二、一，踢了。看一下，只有十五单的时间。来，没有抢到的扣个一，我看一下没有抢到的扣个一。都抢到了吧？都。哦，这么多快递的，没有抢到的扣个一，来。这样子，啊，我再给你装一个。不是吴总，不是，家人们看着，我在现场转啊、我现场转的。不，那个朋友不用。你们来了，其实我就很高兴了。不是，我说了为什么？因为就跟我们上次那个蜂蜜一样，对不对？就是先让家人们尝到，让他们体验到这种，对不对？他们之前这个吃不到的东西，知道不？好东西，懂不懂？所以说。我愿意跟你补钱是什么？我相信后面家人们不会再叫我们，对不对？不会再叫我们。他尝到了品质，他就觉得这个是好东西，来直接给我每一天都吃，这才叫真正的家人。家人，我就给他转了五百。这个是个好东西啊、是个好东西。我希望我的爸爸妈妈们去拍一张，因为这个你们吃了管什么用？管很多用的，知道吧？正儿八经的。家人们，你们看一下，我又给他转了五百哦。所以说来上车了没有？三。二一来，再上五十单，上车。这个真的还蛮贵的，这个东西真的线下蛮贵的。对他们去线下可以看的，在那个加号里面，然后我妈妈买过，给我炖泥，磨成粉之后，然后给它炖泥，就是的时候，很管用。我相信应该很多叔叔阿姨、哥哥姐姐都吃过这个东西。这个东西确实是好东西，但是价格不便宜。今天的话，这个价格我觉得很不错，八十八，八十八五十克，家人们，确实很便宜。对，对对对，就那个，可以说名字吗？不可以，不可以，可以啊，贝母可以说啊，贝母可以说，贝母，对对对对对，就是那个什么什么纸糖浆，那个知道吧？就是那个里面的最主要的一个成分，对，就是这个东西，那个糖浆里面最主要的。那个成分就是这个，把这个磨成粉，然后给家里面的人炖在那个梨里面，撒一点点，然后炖在那个梨里面，就可以对我们的这个有非常非常大的好处。不管是小朋友还是老人，都非常非常好用的一个。唐总是很懂的，因为我妈妈给我吃过这个东西，这个东西确实不便宜，家人们，你们去药店看一下一克多少钱？对，贝母什么贝母？对，就是这个东西。所以说这个可以再真的可以备一点，对，这个家里面备一点，不管是老人小朋友有这个的这种情况的话，你就磨成粉，然后给它煮一下蒸一下，非常非常好用这个东西。还有最后几单？已经没有了，已经没有了是吧？给我们上一点吧，因为这个是冬天这个天气，很容易有这种不舒服啊，感冒啊。他有没有没付款的？家人们都抢到没有？看一下那个家人们，你们不要去五单的拍，看一下没替三单是吧？还有你们拍一单就可以了，家人们不要五单的拍，因为你们一个人抢完了，其他人也没有。我希望的就现在冬天来了，直播间叔叔阿姨们也需要的去拍一单，知道吧？家人们，我跟你说啊，刚刚我跟我那个加号里面我那个专家打了个电话，他跟我说了，这个叫川贝吧？对，这个川贝，家人们知道有四种这种贝母吧？对，这个就是贝母里面的天花板，家人们。贝母里面的天花板，真的。而且吴总，你平时的话，如果爱吸两口的，这里面有什么小痰痰的，我跟你讲，三天吃三天。家人们，我给你们看一个东西啊，这个你知道叫什么吗？大家们能不能看到？这个叫每一颗，你们收回去了，回去收到，对不对？你们就知道这个叫怀中抱月。对，知道不？家人们看一下，叫怀中抱月，懂不懂？你们每一颗，你看一下，每一颗都里面都有一个月，这叫怀中抱月，这个就是贝母里面的天花板，知不知道？这是川贝里面最好的，家人们。对，来把它放高一点，家人们看不到。其实这个的话，你大家去蒸的话，一两颗磨成粉，然后蒸一个梨，
去给那个的家人吃就好了，很少的。来让家人们看一下先。你们不要觉得50克很少，50克很多。哎，每一次就是说煮梨的时候放多少？1到2粒，1到2粒呀、啊，可以了。对，家人们，那相当于可以放多少次啊？那五十克有多少？可以了，4到5粒的吧。家人们，4到5粒效果可能会更好。对，哎，但是我想去问一下，这个就是500克里面有多少啊？50克，50克里面有多少粒？50克的话，够就是一个人一个月的量了。家人们，88块钱。没有人会一个月这个样子的，家人们。主要是没有人会一个月这个样子。主要是它每一粒哦，很省，可以蒸梨一直吃，对。看电子秤直播，拿电子秤，对不对？哎，我们看一下好不好？你有电子秤没有？有。来，有电子秤，家人们，我给你们展示一下好不好？展示一下看50克有多少啊？很多。你想，你一次吃2-3粒，这个样子就可以治疗了，对不对？15。哇，这么多呀？对。一次，怎么看？我看一下这有多少。来调一下，不是，我看就是了。可以了，这十克吧，78克，带皮78克，不是，看一下这上面只有10克啊，家人们不要急，给你们见证一下到底有多少克，有多少粒。看一下到底有多少。对，是50克，家人们，你们收获的都是50克，不要放在上面。来不及呢。哎，好了，好了，带了确实50克，不要搞，这样一袋，家人们好多呀，10克啊，一次我们2-3颗，四颗效果好哦，好，这好多，对，一个月都够了，家人们可以试一下，这个的话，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子都可以使用的，嗯。来，我给大家说一下啊，家人们，这个叫川贝膜啊。然后呢，之前我以前也跟大家分享过一次。然后呢，今天是来到跟陈总合照，之前我跟大家拍的都是99啊。今天然后在陈总这里，相当于就是88枚50克啊，88枚50克。然后这个呢，每一家都需要备一袋的啊。然后这个50克就有很多了，你们可以泡水的话也不要泡太多，泡个3颗左右就可以了，然后对搭吃的话一天又吃那么2颗就可以了，那然后也可以拿回去炖水，你炖给小孩吃也可以的，一家人都可以吃的，知道吧？然后现在冬天来了，你们还有这里疼的，还有这里，比如说这什么里面的管子，这些不偷的，对吧？还有这个地方，这些你们可以都吃它啊，也许你吃那么一天吃那么1-2颗，你精神就起来了，各方面就 OK 了，知道吗？所以呢，家人们，这个大家可以去拍一单。今天我们也是给大家一个体验价，然后呢，也让大家尝试一下和陈总合作的这些好东西，确实 O 不 OK？ 因为之前跟陈总合作的那些每一样东西，陈总也是很讲义气的一个人，每一样东西都觉得很好。家人们，这样子吧。这样子了，我觉得这个东西可能很多家人们看不懂，好不好？我觉得你把你们这个那个好像农副产品的那个正列之宝，就是这下面列的那个宝叫什么？女人的必须的3宝是吧？不是，就是那个叫什么？刚刚唐唐他一进来就看到了那个叫什么玫瑰哦，玫瑰，破红玫瑰，家人们来，女人都住玫瑰，对不对？拿过来一下，这个叫破红玫瑰，真人玫瑰，手留余香。来，这个家人们，最后给大家5秒钟时间啊，需要的赶紧去拍，然后就下了啊，然后给5秒钟时间，来，5、4，不要犹豫了啊，88米，你们可以拍一单，这个东西正儿八经是好东西啊，4、3、2、1，来，你们抢到的去付一下款啊，然后这个就过了啊，没有了，来，小王把链接下来，等一下也没有了啊，你们需要的去拍一单，几十块钱，没有必要去犹豫啊，因为这个东西是确实是一个好东西啊，它不只是这个，你们也许可能一个人的状态各方面它都可以帮他搞定啊，也许一天就吃个2-3颗就 OK 了，知道吧？50克也有很多，来，没有了啊，家人们，来，下方小黄车，
闭魔，大家都懂啊，好东西。但是你们，我看都抢完了没有？来，这么的，家人们，有些粉丝一直在打，没有抢到，最后给大家上三单，好吧？把这三单清出来，给家人们上了来。最后给大家五秒钟时间啊，88米啊，你们不要犹豫了。有些地方人家卖100多的，知道吧？包括在线上，线下人家卖200多，说实话啊。但是今天在二伟直播间，我感受到这个，我既然跟陈总合作了，他仓库里面没有了，我都还没开始上，你就没有了。来，我数3、2、1就开始上啊，3、2、1上车。来，下方小黄车，需要的给我去拍一单，就这么3单了，需要的去拍一单啊。这个东西我希望每一家人都吃起来，现在冬天来了，需也很多，知道吧？包括各方面需要调理的很多，搞定那么2、3颗就 OK 了，知道吧？来，给我去拍它，好不好？来，我数到5秒就没有了。来，5、4、4，不要犹豫了，88，就一包烟钱，还要犹豫什么？这个50颗就有很多了，而且也不需要吃太多，吃那么2、3颗就 OK 了。来，3、3、2，你们抢到了的去付款，没有付款的话就东西不属于咱们的，好吧？来，1，没有了。来，今天晚上把陈总这里好东西都拿出来给家人们分享一波，走一波，好不好？好东西必须给家人们，先让我家人体验一下，好不好？好东西必须要让我家人们体验，体验好了就 OK， 好不好？家人们体验好了，那个感谢直播间所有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对我产品的支持。我讲一下，可能很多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不了解我，不认识我。我和阿伟我们的年龄也差不多大，我也是一个90后，也是一个年轻人。然后我现在在拥有我的事业，然后在做一些事情，进军互联网也是我现在想做的事情。感谢你们对我产品的认可，真的很感谢。这个时候我相信直播间我的妈妈也在直播间，然后也在我直播间。真的今天很感谢阿伟，这样我给直播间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我直接上个我的福利，好不好？可以，我直接给个邮费，上个福利啊。家人们，陈总也是很讲义气的一个人。对，所有的直播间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这个东西认不认识？3扎，我就不过多的去给你们讲这个山楂它有什么效果，可以直接吃的，然后泡水喝也可以的。你们平时在喝茶的就不要喝这个了，把山楂两个字打在公屏，好不好？把山楂两个字打在公屏。平时他们喝茶的就不要喝这个了。小孩比如说这里面有什么小笑小话。来，这样祝你今天我只收一个邮费和快递包装费9.9元，好不好？我只收一个邮费和快递包装费9.9元，100克，好不好？100克，9.9元。真的，今天很感谢直播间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也很感谢阿伟。这样，包装费我都不要了，包装费我都不要了。我数3个数，直接上车。然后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他们只需要给一个快递费就可以了。我上20秒的时间，你们能抢到，这是小兄弟的一个心意，好不好？3、2、1。8.8元，直接上车，好不好？20秒钟，我不限单，好不好？20秒钟，我不限单，你们直接去拍，拍到的打个陈总大气4个字，打个公屏，祝你看一下多少打陈总大气的，送你小礼物，好不好？上没？上，一号链接。一号链接，20秒，我不限单，今天是小兄弟的一个心意，你们每个人去拍，好不好？8.8元是吧？对，讲解一下。8.8元，抢到的所有的直播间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谢谢你们，好不好？谢谢你们。8.8元，说实话，就一个快递费多少克啊？100克，100克啊，家人们，100克。关键是他这个我吃过很多山楂干，但是这个是软硬适中，而且吃起来酸酸甜甜的。有一些虽然都是干，但是品质不一样，吃起来嘴巴里是没有味儿的。阿伟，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吃起来很酸？我吃了一个，就有点酸，味道很浓。对，我今天不限单，但是限时间。还有最后。